如果你的封闭和弦还是按不好，告诉你看今天这一集你就赚到了。有没有觉得我今天很有活力？我又来了，我是叶浩克老师，每天都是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告诉大家一个非常重要、超屌的东西，就是好，假设你的封闭和弦呢真的是按得不好，然后呢有很大的问题，老师会变成这样。是不是很屌？完全没有声音。我们通常这个都叫做打弦啊，或者是没有按完全啊，或者是你按起来手非常吃力，硬邦邦，比你某方面还硬。不对，如果是女生就惨了。好，拍球，我在。就是如果呢你出现了以上类似的镜头，麻烦你今天我讲的东西你要好好的背起来了。我们今天非常短，但是都是实战非常有效的内容哦。好，封闭和弦第一步，你导致按不好的原因是呢，你并没有注意你的手去接触你的铜条的角度以及位置。我们看一下我们放大图，手呢正常在按封闭和弦的时候，大家都会误会你的手指是利用你的右侧接近你的铜条，靠近它，让它切入一个正常的角度之后去按它，但是其实这并不是正确的。如果按封闭和弦想要按好，由于我在我的后方的指头也必须要出力，所以我必须让我的手肘收进去，让我的手腕旋转，那就会导致了你的手指会往你外侧去旋转做偏移。所以你的手指其实真正出力接触的点并不是在右侧去接触它，而是在你的想象不到的左侧去按它。如果你是使用右侧，你会偏离你的中心轴太远，会非常的难处理。你的接触点呢，甚至会已经到了弦更外面的地方了，所以按下去可能会是2倍或是3倍的吃力。好，解决方式呢，就是让你的手指转换成左侧去按它，靠近你的 fret， 按弦就会变得非常的轻松，也会解决掉你大部分的问题。这是第一件事情。好，如果你第一点要练习的话，你可以试试看哦，后面什么都不按，然后用左侧去按它，用左侧去按它。如果你已经很习惯用左侧，然后用很小的力气，很轻松的能够按出所有弦的声音的话，恭喜你，第一步已经完成了，你离按好封闭和弦已经不远了。第二点，我们要来观察一下，因为你的手指是全部都平行的在6根弦上面，当然我们指板的弧度是一个微微弯曲的面，所以你的手不可能完全的呈现直线。但是呢，如果你的手指指节往上弯、往下的时候，你的手并没有在一个直线上，那它贴下去的时候，前后2边已经按好了，但是中间却翘起来，这样子它中间是不是就一定按不好呢？所以在按封闭和弦时候，你必须去注意的是你的手指有没有呈现一个直线，然后能够同时往一个方向前进，而不是让你的手有各种角度的弯曲。因为我们并不是串联，串联是6根弦同时放在一个直线往下按，那我们就会使用了6倍的力气。但是呢，因为它是并联，它是排排站的，所以理论上呢，我们只需要出一样的力气就够了。那事实上，我们出的力气也是非常小的，不需要用到非常大的力道去按它，我们就能够把它按好。哇！所以呢，在这个点上，如果你能够注意好，综合前面的第一点，你也能够修正好你的手指接触点的话，我相信你按下去会让你节省掉30%到40%以上的力气。那这样子按封闭和弦上，你就不会造成你的困扰咯。好，接着我们再来看第3点咯。第3点也是大家常常会忽略的问题。
好，观察一下你在按的时候，常常会有同学像这个样子。老师，我都已经照你说的把它按好了，然后我也蛮平的，为什么还是有一些弦就是没有声音呢？像这样，有一些就是按不好，会起起楚楚的乱叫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就要来观察一下你的手指喽。手指呢，其实会有指节，你的指节其实是凹下去的。你的弦接触到的是指节的部位时，你即使用相同的平面跟力道按下去，那它还是会有很大的几率产生打弦。所以，当你在按的时候，希望你能够尽量的避开你的指节，你会轻松非常多，而且避开打弦的几率也会增加。好的，第4点呢，我们举一个例子，我如果想按 B 麦和弦的话，虽然封闭和弦是让你全部按，但是事实上后面还有3根弦，有手指已经按到了。所以你必须去观察，你真正出力的重点是在你的食指以及你的第1弦。好，所以当你按到这类的封闭和弦的时候，其实你可以尽量的让你的力道集中在你的1跟第5这2个弦上面，后面的就交给后3指去处理。那这样子往下按的时候，你按起来又会省力不少。你可以小小的偷懒，在没有按弦的手指上，不需要做过度的出力。但是我告诉你的这个部分，并不是叫你不要出力，而是让你的精神集中在这2弦，这样子你就可以相对的减少你的手指带给你的不舒服以及心理压力，让你能够更加顺畅以及轻松的去完成封闭和弦。集中你的注意力在有按到弦的手指上。OK， 好，综合上面4点。我相信各位应该可以很顺畅的把封闭和弦按出来了。我们复习一下。第1点呢，手指接触面是在左侧。第2点呢，我们必须要观察，让我的手指垂直，不能够让手指弯弯曲曲的去按它，是一个直线往下按。第3点，我必须避开我的指节，不要让我的指节影响到卡在我的弦上面。第4点，我把我的注意力放在有按的弦上面，没有按的弦呢，我可以让它减少一点点心理压力，这样子去按，它会让我按弦更加的轻松，在做转换时也会更加顺畅。OK， 这就是你按封闭和弦的终极大招。好啦，虽然讲了大招，但是你还是要努力练习啦。都没练习，你再来告诉我，老师，你教我的都没用，我就怎么没有用？那我赶快好不好？好，所以大家回家练习吧，拜拜。